本节目是由 Rider ATH Shopee 网店自己赞助自己播出。看我车这样乱，我都无所谓。通常好像男孩子比较会顾车，真的，女孩子就比较会顾房间。没有，不会。Hello， 大家好，我是阿豪 ATH， 欢迎回来。吓到我一下。今天呢，我在这辆车上面就是第3代的 Toyota Vios 啦。这辆 Vios 呢是他的，先自我介绍一下。大家好，我是你们最爱的女神。他的 YouTube channel 在那里，在我的脸上面。OK， 你们如果很久没有感觉抽筋啊，脸皱起来的那种感觉，高潮啊，高潮的感觉，你们去看他的 channel， 包你高潮，包你脸抽筋，因为真的太好笑了。我每次看他的 video 啊，不管是我笑点低还是什么，都会笑得要死。我老婆就会讲，这个人笑了，算了。所以你老婆有看我 video 吗？有。她是觉得你暗恋我。我老婆懂我暗恋的是谁，所以她不会怀疑你，放心。你这些会剪进去？会。真的吗？你频道尺度这样宽的？今天我就感受一下这辆 Toyota Vios 乘坐体验到底是怎么样啊。在这之前呢，我想问一下，你买这辆 Vios 之前啊，是驾什么车呢？那时候我是驾 Mercedes。我之前驾法拉利，是不是一起破产的是吗？没有办法了，破产了才买这种普通车。不是，直接驾 MyV 了。怎么会 MyV 过后想要升级成 Vios 呢？还有其他选择的吗？其实这个其实有一个很大的原因，因为我的职业增值。OK， 相信有 follow 我们的 Instagram 的人都知道，我们其实真正的工作是主播经纪人。也很多人一直问我，包括我去拍摄什么的，很多人问我你到底是做什么？因为很像财力雄厚。财力雄厚。Toyota 有 Toyota Capital， 就是他们 Toyota 本身的 loan。所以你是跟 Toyota 借钱？对，我是跟 Toyota loan 的。这样子，这辆 Vios 用几年了嘞？3年。3年哦。这辆车真的不像用3年嘞，因为我这样看啊，好像用8年了。后面是不是有债务这样的？有一点乱啦。不用紧，女孩子的车就是这样子。可是老实讲，这辆车它还没有很多一些奇奇怪怪的噪音。没有，完全没有。所以驾起来其实那个感觉，我坐起来啦，我觉得其实还 OK 的。是 OK 的。在这3年里面，看起来你是没有拿来甩尾漂移。没有。现在不要飘啊，不要啊。没有。然后你买了这辆车，在这3年里面呢，你觉得哪一点是你最不满意？只可以讲真话嘞，我的频道。讲真的，没有。没有？真的没有，因为其实女孩子不会管车什么的。一定有的。你讲有咩？如果你真的要拍，讲真的你看我的车过了service9，我这个上一次service 91444就已经要service了。为什么你可以超过8000？女孩子就是这样子。你的里数超过8000。可是你不觉得很厉害吗？超过8000，他还这样安静这辆车。真的嘞。是不是？真的，这辆车很安静。他完全没有让我感觉我要去 service 的感觉。对，我唯一听到这辆车的噪音啊，就是你的笑声。所以我觉得它很好啊。其实真的是很不错，因为我本来对 Toyota Vios 就会有一个刻板印象，就是它怎样都是一辆 B segment 的小型sedan啦，它不会在隔音啊，还是那种处理路噪方面做到太好。可是这辆第3代的 Vios 呢，我这样子的乘坐体验，觉得在这个价位有这样的感觉，不错。是真的不错。再加上你这样久没有service， 这样久没有 service 了，它还不要坏掉。而且我每一次都是过很多的。怎么你不要 service？ 不是我不要 service， 你忙是吗？懒。而且一 service 你就没有车用，就可能要在那边等一个4、5个小时这样子。这个是真。这样你可以租 Grab Car 去看电影吗？这样子你觉得没有什么坏处吗？没有什么是你不满意的？这样你觉得满意到你爽到？这样又没有。又没有啦，它就是平平的一辆车，中规中矩的车啊。这样你觉得一个男孩子驾 Vios 是投蓝眼的事情，还是他驾什么我都觉得投蓝眼。如果是你以后，觉得驾摩托是完美啊，完美 boom， 完美到爆炸。我一直都这样觉得，我从来没有怀疑过自己这一点。我是从来没有怀疑过我自己，太完美。所以你是不会看男孩子驾什么车来判断这个男孩子有没有钱还是身份的东西？不会。傻瓜，我这样有钱。财力雄厚。财力雄厚。这是我听过最屌炸天的答案了。屌炸天！这是我听过最好的答案了。主要就是因为我太有钱，所以各位可以在下面应征一下。想要被包养的话，在下面留言。不过条件是一个晚上要可以8次。我不可以，我最多只是6次。
这样你觉得这辆车会吃油？你以前驾 MyV 是很我觉得这辆车很吃油，讲真的，吃油啊这辆是很吃油，因为我以前还有一辆旧款的，没有这一个的下一款，上一款，上一款，老一款。哇，那个干省油打满缸的话，不懂好像是80块还是什么，以前那时候的那个是3年前的事啊。啊，before 3年前。你3年前的身材跟现在一样，是一样，不一样，我肥了20公斤，所以脚会比较重嘛。没有就会踩油标的。我听说啦，我没有用过这一款 Vios，我听说，总之是 Vios 啊，都是很省油的。不过你觉得这辆车？这辆很吃，真的是吃，我是比较吃油的，真的是吃。所以如果你是第3代 Vios 的车主，我们一起在下面留言看一下这辆车，你们用到是省油类还是吃油类啊？可以在下面分享。对，如果你们用到省油的话，这样应该是我脚的关系。可是 OK， 我们拿去 KL 路程来计算，这样子会比较好。就是这样子去，就一趟差不多就100多块，要打2次油。9号去到 KL 要打2次油，100多块啊！这样子我觉得你的车有问题嘞。没有，以新车的时候就是这个感觉啊。这辆是 4AT 的啦，所以不知道 CVT 的油耗表现会不会比这辆来得好？油耗方面可能会有一点点差别啦。那时候我换这辆车的时候啊，因为以前我是叫 MyV 的嘛，才换了差不多2个礼拜吧。然后过后我妈就讲，到底你这么要换车？因为我以前的 MyV 也是很肮脏很乱，这辆车2个礼拜过后也是很肮脏很乱，所以2个礼拜它就变旧车了。对，然后过后很臭，因为常常会放一个无双鞋在车上。我还以为你要讲很臭是后厢有放尸体。这样子呢，如果你们想要买 Toyota Vios 呢，我觉得可能第3代还是第4代都好，它的乘坐体验都不会差很多啊，因为还是一样的 chassis 嘛，可能就是油耗方面有比较不一样一点点啦。像他这样讲，这辆车的油耗表现是不理想，然后其他方面呢，对这辆车都很满意。对，超满意。哎，你有看我的频道哦？有。你有看我有一个环节是加到100然后 top break 的？我知道，我不敢做，我不敢的那个。怎么了？因为其实我每次我自己也会 emergency brake， 其实每次常他就咔对，一定会有那超可怕的。其实那声音是还好，因为我就很怕你今天会有做这个环节，你知道吗？然后我一直在想，然后你有穿防弹衣啊？没有，因为我心想会不会有那个，会不会突然间漂移啊、甩尾啊之类的？不会，我是阿豪嘞。你是Rider阿豪哎，我是女神哎，我可以下车吗？你自己坐就好了。我在前面等你。要那个 reaction 拍到你那个反应才。我不可以，有意思。到我家就完了，我完了，我也是完了。到我家呢，这辆车就没有优点了。等下我真的很怕。蛮好安全带，你的手可以抓上面那个不用紧的。你看我家这样慢。不要哎，不要！没有啦，才80。不要停！才90，才100。OK 吗？我冷静啊。OK 吗 ？OK 啊，完美。我刚刚已经经历了这个过程。你已经过了。你是不是觉得你的车其实还很有安全感的？还蛮不错的。对，我们不会讲我在重踩刹车的时候你去撞 dashboard 了，是不是？没有那一种感觉。然后我的手我切了，是真的。不是故意要抓他的。走吧，我觉得这个过程呢，除了他的喊叫声让我怕了这辆车的100到0我是没有什么怕了。它停下来也不会讲往前冲啊 ，steering 也没有乱摆动如果你们要看那种 steering 乱摆动的呢你可以去看我的那个的100到0那个真的是吓死我。你自己都觉得很可怕，真的。真的我自己驾我都觉得很可怕。我没有看你那两个 review 我其实录完那一段过后我还故作镇定。因为你是 Rider， 我还要对住那个镜头讲，这辆车它的100到0表现。不过真的，刚刚那一个体验我觉得这辆车它的100到0还是蛮有信心的，是很有。你看，刚刚我们地上也没有那个轮胎打滑的痕迹，也就是讲这辆车它是 grip 到很好 ，ABS 有启动，然后让这辆车安全的停。我怕有女性观众，你可以再跟女性观众好好的解释一下 ABS 到底是什么。OK，ABS 这个东西呢，就像啪啪啪这样架那个 brake rotor， 你的车 rotor 是什么 ？rotor 就是那个 disc 盘OK，就是让你的车不会锁轮。当你的车不会锁轮的情况下呢，你的车就不会失控了时常我们就会看到报章，什么车失控跌进龙沟，失控撞树，失控撞到。如果你的车没有 ABS， 你踩完 brake， 就算你摆 steering 呢，你的车还是往前去的。所以 ABS、EBD 最好有 Vehicle Stability Control 是现在买车的最基本的需求。
所以我觉得这套东西其实是很重要的啦。我们不可以讲有这套东西就一定安全，可是呢，如果没有这套东西呢，就一定不安全。就好像因为我家以前他有跟阿瑞，然后那时候撞水就是那种很大那种积水的时候啊，我那时候我姐姐我们以为我们要往生，他好像没有这些 system 还是什么，他是整个这样子跳，超可怕的。好彩他有停下来，好彩因为那种车他们比较旧款就没有那一种。不要再玩这个了。各位观众朋友们，我不要激动一点。他的 style 就是这样的，这个应该不会让我的 subscriber 跑掉了。应该不会，他们应该会全部来我这里。对，记得你们要去订阅他的 YouTube channel， 他的 YouTube channel 名字叫做女神美美哒。我的 YouTube channel 叫做 Rider ATH。我看我要换一个 channel 名了。你要干嘛？我要叫男神零零的。好啦，今天这个 Toyota 第3代 Vios 它的试驾体验大概就这样。还没有，不可以这样就结束。OK。难得借到了这辆车，我一定要拿出那个非常专业的拉扯来量一下你的身高。对，你的拉扯都没有拿出来啊。现在我找一个地方停下来呢，拿随便那边都可以。拿拉扯来量。其实我没有讲，这块地是我们家。女神你好，你要收干弟弟吗？没有，我要干弟弟。可以不要这样变态嘛。OK， 这辆Toyota第3代 Vios 呢，它的前座的座椅长度是19寸，后座呢是18寸。我觉得19寸跟18寸这样子的这个长度啦，是刚刚好啦。还有就是在我的节目，当然少不了这个后座椅背还有椅垫的倾斜角度啦。这辆Toyota第3代 Vios 它的后座椅背椅垫倾斜角度啊，是103.1度。我们驾车啊，不管是 driver 还是乘客都好，你如果要坐到舒服，你会调斜一点啊，对。当然是有一个角度你会坐到比较舒服嘛。假如它很直的话，90度。你这样驾车会很辛苦。明白。因为后座是不可以调的，所以有些人他们就会在意后座乘客他的倾斜角度坐起来舒不舒服。像我个人就比较在意啊。所以如果有一个人去买车的时候，你们那个销售，请问你们的后座椅背倾斜角度是多少？你就要叫他看我的频道。这样，如果买车的时候还有什么是可以问 salesman 的？顺便自己分享。问他还有没有单身啊？最主要是要了解这辆车的售价，还有最近的优惠啊，还有利息方面。我觉得更重要的是这一辆车是不是你可负担的？对。因为很多人买车其实他们冲大头的。买车就是我想要买那辆车我就去买，虽然每个月省吃俭用一点就可以了啦，可是长期来看是会很辛苦。是会很辛苦的，对。所以我个人的建议啦，买车就是那个车价就是你的年收入。哇，我明白。我相信你可负担这辆车，因为不是很贵，7万多8万块是吗？财力雄厚。看你对这辆车都很满意嘛？对。我是觉得，如果你们想要买 Toyota Vios 的话，不妨去 showroom 看一下，真正坐下去体验一下那辆车，是不是你喜欢的类型，然后你也觉得舒服，你家人也喜欢的话，想买就买咯。对，可以买，真的可以买，各位。OK。今天的视频就先到这里。如果你们喜欢我的影片的话，不要忘记订阅、按赞、小铃铛，给它嘟下去，嘟它，还有它的嘟我，然后你以后就会时常看到我们的视频了。呀，好了，今天的视频就先到这里，我们下一集再见，拜拜。